第二天上午，老 C 开车带着闺女和我先去接了他女儿的小伙伴，又转了几个弯，来到了北边一个天然湖泊形成的水库。阳光暖洋洋的，空气清新，满目葱茏。深吸一口气，舒展一下，感觉好极了。小姑娘们兴奋地在草丛中跑来跑去，采摘野花。平静的湖面上，柔柔地倒映着蓝天白云和浓绿的山林。沿水库边的一道窄石阶顺坡而下，谷底的一条羊肠小道将我们引入了向往已久的传说中白雪公主和7个小矮人住过的黑森林。空气愈发清新，山风略带凉意。此时此刻，仿佛就只有我们4个徜徉在偌大的黑森林中。不知名的野花开着，不知名的鸟唱着，不知名的小溪流淌着。德国小姑娘紧跟着我撒了欢的玩，笑得一脸灿烂。语言的障碍，年龄的差距根本影响不了大自然带给我们欢愉的相互感染与沟通。采一把野花，闻一闻幽香，在平坦的山路上来一段赛跑，直跑得我气喘吁吁，跑得他标致的脸蛋通红，一缕浅黄色的软发贴在了浸满汗珠的额头上。